这些小病别硬扛，不然真的会要命。在生活的快节奏里，许多人面对身体的小不适，总会选择硬扛，觉得忍一忍就过去了。然而，有些看似不起眼的症状，实则是身体发出的紧急求救信号，一旦忽视，可能会带来难以挽回的严重后果。今天就为大家详细解析10种千万不能小觑的身体异常表现，关键时刻，这些知识或许能挽救生命。1. 反复消化不良，警惕胃部健康警报。当夜晚频繁出现消化不良，且消化道的烧灼感持续多天不消退，服用非处方药也毫无效果时，就需要高度警惕了。这很可能是幽门螺杆菌感染的表现。作为一种能在胃部强酸环境中生存的细菌，幽门螺杆菌与胃溃疡、胃炎密切相关，长期感染甚至可能增加患胃癌的风险。尤其当在非进食时间，比如半夜，不是症状反而加剧，并且还合并高血脂、糖尿病等代谢性疾病时，一定要尽快就医，通过专业检查明确病因，及时治疗。2. 突然眩晕，小心心血管问题作祟。突然感觉天旋地转，仿佛周围的一切都在旋转，必须依靠支撑物才能勉强站稳，这种情况绝非普通的头晕，它很可能是心脏血管出现严重问题的征兆。比如冠状动脉疾病会影响心脏的血液供应，心律失常则会导致心脏跳动节律异常，这两种情况都可能引起脑部供血不足，进而产生眩晕感。当出现头晕症状时，同时注意观察自己的心率，若心率过快或过慢，更应立即前往医院进行心电图等相关检查，排查心脏隐患。3. 小腿烧灼痛，警惕静脉血栓危机。小腿出现烧灼般的疼痛，绝不能简单地认为是肌肉拉伤，特别是在长时间乘坐汽车或飞机后出现这种症状，很可能是深部静脉血栓形成。与肌肉抽筋不同，肌肉抽筋通常几分钟内就能缓解，而静脉血栓引发的疼痛会持续存在，且疼痛感较为强烈。如果忽视这种症状，血栓一旦脱落，随着血液流动到达肺部，会造成肺栓塞，严重时可危及生命。尤其对于肥胖人群、长期吸烟者以及有癌症病史的人来说，患上血栓的风险更高。一旦出现小腿异常疼痛，务必及时就医检查。4. 剧烈头痛，谨防脑出血突袭。突然爆发的剧烈头痛，感觉脑袋像要炸开一样，这种情况千万不能掉以轻心，这极有可能是脑出血的信号。即使疼痛在短时间内自行缓解，也不能放松警惕，因为小的出血虽然可能被身体自行吸收，但如果不加以重视，下一次出血可能会更加严重，甚至危及生命。虽然偏头痛发作时也会疼痛难忍，但脑出血引发的头痛往往更为剧烈且突然。一旦出现这种情况，应立即前往医院，通过头部 CT 等检查，排除脑出血的可能性。5. 腹部疼痛，警惕阑尾炎侵袭。如果腹痛最初出现在肚脐周围，大约12小时后转移到右侧腹部，同时伴有低烧症状，一定要高度警惕阑尾炎的发生。尤其是当腹痛如撕裂般剧烈时，更不能拖延。阑尾炎若不及时治疗，阑尾会逐渐化脓感染，甚至出现穿孔，引发弥漫性腹膜炎，严重威胁生命安全。
当出现发烧、发冷并伴有上述腹痛症状时，应立即前往最近的医院挂急诊，争取治疗的黄金时间。6. 膝盖异常，关注韧带损伤隐患。当进出汽车或步行下楼时，感觉膝盖像是要散架、坍塌，这种不稳定的感觉很可能是前十字韧带撕裂导致的。前十字韧带是膝关节的重要稳定结构，在剧烈运动，如踢足球、打篮球等需要频繁改变方向或急停急转的运动中，容易发生撕裂。但在某些情况下，即使是简单的步行，也可能因意外导致韧带损伤。如果膝盖的虚弱感是逐渐出现，并非由外伤引起，通过针对性的股四头肌力量训练，有助于促进前十字韧带的恢复。但如果症状严重，应及时就医，接受专业的诊断和治疗。7. 视野闪光，警惕视网膜脱离威胁。视野中突然出现闪光，就像有人在眼前突然打开闪光灯一样，这可不是什么好现象，它可能是视网膜脱离的早期症状之一。视网膜是眼睛感受光线并形成视觉的重要结构，一旦发生脱离，若不及时治疗，严重者会导致视力丧失。近视人群、白内障手术后患者、有眼睛外伤史的人，以及存在视网膜变薄、偏头痛等问题的人，发生视网膜脱离的风险相对较高。因此，当出现视野闪光症状时，一定要尽快前往眼科就诊，进行详细的眼部检查，以便早发现、早治疗。8. 排尿疼痛，关注泌尿系统健康。对于年轻男性来说，排尿疼痛可能是尿路感染的表现，而老年男性出现这种症状，则更有可能是前列腺肥大或良性前列腺增生引起的。无论是哪种情况，都不能掉以轻心，因为排尿疼痛症状还可能与前列腺癌或膀胱癌相关，特别是当伴有血尿或前列腺特异性抗原升高时，更应提高警惕。一旦出现排尿异常，应及时就医，进行尿常规、泌尿系统超声等检查，明确病因，积极治疗。9. 持续发烧，排查潜在严重疾病风险。如果连续多日发烧，且不伴有普通感冒症状，同时容易出汗或出现寒战，尤其是在夜间，一定要引起重视。这种情况有可能是感染性细菌性心内膜炎，也就是心脏瓣膜发生了感染。在牙科手术等操作过程中，细菌有可能进入血液，进而攻击心脏瓣膜，引发心内膜炎。如果不及时治疗，会对心脏造成严重损害，甚至危及生命。此外，一些潜在的恶性肿瘤，如白血病或淋巴瘤等，也可能导致患者持续发烧数周。因此，当出现不明原因的持续发烧时，应尽快前往医院进行全面检查，找出病因，对症治疗。10. 莫名恐惧感，警惕心血管疾病信号。当焦虑情绪伴有胸部不适，感觉胸口像压了一块大石头，喘不过气，尤其是在活动时症状出现，休息后又有所缓解，这种情况可能与冠状动脉疾病有关。冠状动脉负责为心脏供血，一旦出现狭窄或堵塞，就会导致心肌缺血，引发胸部不适和呼吸困难等症状。如果家族中有冠心病病史，同时自己又存在吸烟、高血压、高血脂等危险因素，更应该及时前往心脏科就诊，通过心电图、心脏超声、冠状动脉造影等检查，评估心脏健康状况，
采取相应的预防和治疗措施。身体的每一个不适症状都可能是健康问题的外在表现。记住，健康无小事，面对这些看似小病的身体预警信号，千万不要硬扛，及时就医检查，才能将健康风险降到最低，守护好自己和家人的生命健康。